属鼠的朋友啊，中国有一句话“蛇鼠一窝”，就说其实蛇跟老鼠很多相似的地方，今年财星特别兴旺，桃花也很强，贵人也多，所以今年是个扩展赚钱的一年。事业来讲呢，大力就公关娱乐事业也利，金融投资。财来讲呢，正偏财都有啊，就投资股票。人是工作而生财的，应该不错。感情方面来讲，人际关系好，已经结婚的更恩爱，可以多点去玩玩。健康来讲，身体不错，不过就是容易犯血光之灾，所以就厨房的做力气工作的小心，开车也要小心。恭喜发财，身体健康。